大家好，我是神农。今天的话是一个又寒又湿的一个天气，今天才会感觉到有点类似冬天到的一种感觉。好，那今天想要跟大家谈的主题是什么呢？当然是跟温度有关系的，就是所谓的体热。好，体热其实我们的每一个人身上的温度大概是36.5度左右。那女孩子的话本身有那个子宫，所以她的温度的话，它必须要比36.5度更高一点，甚至再高一点，可以温暖她的子宫跟她的全身身心。那男孩子因为没有子宫，所以他身体的体热会比女孩子还高，温度会比较高。好，那是一个很正常的。所以我们身为一个男孩子的话，要体贴女孩子的时候，一定要让她保暖，不要让她失温了。好，那有很多时候的话其实是因为女孩子体内的温度太过于低，而导致她一直在发肿大等这个问题，也都是因为子宫的温度不高，然后长时的手脚冰冷所导致一个情况。好，那这个事情的话，很少人去探讨，也很少人去跟消费者跟调养者说该怎么办。那为什么会造成什么原因？好。很多的话，身体比较臃肿的话，比较僵硬的人的话，其实他会觉得说，我很燥热，我非常非常燥热。可是每次到冬天的时候，我就会变成我非常的冷。好，那曾经有人讲过一句话：胖子不怕冷，只怕热。这句话，好，这句话其实有一点对，又有一点不对。为什么对或不对呢？其实道理很简单。胖子其实的话，是因为内虚而外热，意思是说，我们身体的话，里面已经太过虚寒了，然后外面又太过，因为害怕外面的天气让寒气更加的进入我们身体里面，所以它只有一个选择，就是开始变得比较臃肿，然后变得比较胖。好，所以说它外面一层的话，肌肉部分，它会觉得说它全身都很热，就是所谓燥热的一种情况。这时候其实正确的做法的话，其实应该要补充其体热，让它里面的体热的话比较热，跟里面的话外面的那个燥热就慢慢会降温下来了。这样其实它才有机会的话把自己的身体的话慢慢的利用饮食方面慢慢的一个降下来一个动作，然后僵硬的一个身体，就是金刚芭比自身的部分来讲，也可以变比较松软。但是这种简单的道理，其实很多人都不知道，就常常觉得说我已经很热了，我要吹冷气，我不吹冷气的话我会受不了。其实我们身体有分外跟内，好，那这种身体通常就是所谓的内虚，就是一个很瘦弱的一个身体，可是背负一个很强壮、很重的一个外面身体，然后再去跑，在外面去走，所以当然说内会越来越虚。好。那什么叫正常的身体？什么叫健康的身体呢？其实就很简单。其实你没有看到神农，今天天气虽然冷，其实神农还是一样是短袖，那也没有穿外套的部分。其实我还穿短裤。那对我来讲的话，其实我可以不用穿，在那温度其实对我来讲影响不是很大。那当然有时候出去外面很冷的时候，就是我没有穿外套，我会怎么办？其实很简单，我现在是肌肉是软的。我只要把它类似僵硬的时候，把肌肉变成僵硬，越僵硬的同时来讲的话，对不对？我就可以抵抗我的那个寒冷的一个天气。所以在你们外表看起来说的话，其实我没有穿外套，但是其实我的肌肉其实我是把它用的僵硬的，所以我其实我是不怕冷的一个原则。好，那这个方法其实可以用多久？其实没办法用很久。神农是用气功，用僵硬的方式抵抗是外面的一个寒冷。那其实神农一直在做一个动作，不断的在喝热姜，不断的在喝金姜精，不断的在泡，然后补充我体内的热源，然后把体内的热源散发出去到外面补，所以我才可以一直持续的这样的一个松软的身体部分。好，因此的部分，当你觉得你很燥热，然后肌肉又很僵硬的时候，其实怎么办？很简单，一定要随时拿个保温杯。好，这就类似一个保温杯的一个情况。好，然后这是我们神农开发的一个金姜精茶包，它是可以让你增加你的体热源的部分。其实这些东西其实都很便宜，
这种开发的东西其实都不贵。然后这是老姜片，那老姜片的部分来讲的话，大概丢个2-3片就可以了，因为它是强力干燥的13到15倍的强力干燥，再丢2-3片就可以了。好，你就把类似这个杯子想象成一个保温杯，好，放下去。那为什么这两个去泡呢？因为老姜片其实它会发就是所谓的土变成金的意思，就是这样一发，就是让你肌肉会变，就是把你的体内的脂发还就是变松的。然后红姜茶包部分，它主要的功能就是在于解你身上的一个僵硬的一个真体这一个原理。好，那因为我是受到法律的，就是所谓食品法的规定，所以我不能讲的太过细。那我只能大概讲过。好，在合法方我尽量去解释这些问题。那这样子两种一起冲泡的同时来讲啊，对，在冲泡你的热水冲泡的同时来讲，好，就这样冲泡，然后大概浸泡的大概1至2个小时的时候，等它老姜完全发起来的时候，有效物质放到水里面，然后红姜茶的话，然后再释放在里面，这杯就是所谓的补热源。解身体外面僵硬的一个很好的一个配方，它很便宜，再强调它非常便宜，而且它非常有效。好，随时喝，随时补充热源，其实在冬天的时候是很重要。那夏天其实也是，因为你想要改变你的身体，增加体热的部分，只有这个方法，增加体热源才有方法而已。好，那假如说你有任何的一个内热，或是外虚，或是外热内虚等这些问题的话，其实都很欢迎用 LINE 来咨询我，或是打电话来找神龙，我都很乐意的帮你解释为什么。好，那今天的话探讨的主题就是所谓的体温的部分的一个差异性，那就讲到如此。那就赶快去泡一杯。这类似这样的一个茶，然后随时放在身上，然后再增加你的体热源吧。好，就先这样子咯。OK， 好，拜拜。